江苏仪征有一个小偷啊，晚上呢去别人家偷东西，可还没得手呢，主人就回来了。他急忙躲到床底下，可这时间一长，他居然睡着了，还打起了呼噜。这位就是好打鼾的张某。当晚大概10点左右，他摸进仪征市民王先生家，想找点值钱的物件。正在这时，王先生回来了。就是才进去以后，他家里面就回来人了。张某一着急，就顺势爬上2楼，钻进了床底下。这时，王先生并没发现。我在下面看了会电视，然后我就在下面试试弄弄就上来，上来之后没开灯，然后就直接把骆驼就堵床了。这一下，张某就更不敢动了。再加上忙活了这么久，他也确实乏了，阵阵困意袭来，眼皮子就开始打架，不一会儿就睡了过去。我就听到有个打呼声的了，我以为是我隔壁的朋友在打呼的，我在想呢，我这个打呼声怎么大的呢？那他这个呼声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。王先生循着声音一看，床下竟睡了个人。王先生立马把他抓住并报了警。张某被带回派出所，经查发现他不仅因盗窃被判过刑，而且释放证书还在身上呢。在回来这边还有这个释放证明书。该嫌疑人日前犯罪也是盗窃，盗窃的是我妈的这个电脑配件。现在嫌疑人正被判刑制在看守所。刚才这位啊是鼾声暴露了行踪。